大家好，家电维修邓师傅，60伏5安，不通电。不通电的。指示灯不亮。不通电。打开看一下。保险管烧掉了啊！啊，那个管烧掉了。烧掉了，我们连一下，先连一下这个电源线。电源线好的，电源线是好的，电源线这个桥堆，哇，桥堆短路了，这边烧掉了，桥堆短路，量一下这个电容啊，300伏电容，300伏电容是好的。这是2个电源管并联的，量一下电源管，把桥堆拆下来，换个保险试一下。它是这种桥堆哦，我们用这种来代换它，没有找不到这种转反，就是这个正直转正直啊，或者转成这个交流没所谓的。那这一块反向的啊，代换的这个已经装上去了，哎，很难装啊，脚位就是这个正，对以前的正就可以了啊，正值负值它不变，交流可以互换啊，没事的，就装好把它焊好。再把保险装上啊，把保险装上。保险跟这个桥堆已经装好了啊，装好了，我们来插电试一下。插电的话，一定要通过这个灯泡，因为量的话是一个大概，后置如果有那个短路的话，有的地方还量不到的啊。我们现在插电试一下，正常了啊，这个灯一亮一灭，这说明就是正常了。啊，电源启动了，来看一下亮了啊，绿灯亮了，我们来量一下输出啊。它这种的话，绿灯亮不接电池没有输出的啊，我们要量这边，量这个一个控制3支管来控制它的输出，量这边有没有？看到没有？71伏，正常了啊，这就说明正常了，插上电池就正常了啊。这个电源就烧了一个这个桥堆，哎，跟那个保险啊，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，谢谢。